珍珠滴落，无助迷茫，一道曙光将我心底照亮。它指引我人生走新方向，叫我东风雨后必有阳光。如果我能重新迎接辉煌，我愿与大家一起分享那微笑流露的默默欣赏，是我前行的力量。下一个奇迹绽放的地方，有我冲破狂风和巨浪，我一路成长，一同分担，直到梦想绽放。有些话，我不知道该说还是不该说。你不要说，我不想听。我现在心里很乱。可再过几天就是辛娜的面试了，你现在这个状态怎么可能过得了啊？学姐，这个时候你能不能就不要烦我了？我心里真的很难受。公平，他居然跟那种女孩在一起，我接受不了。本来我以为我很了解他，他的一个动作一个眼神我都能猜出他在想什么。可是现在我突然觉得我不认识他了，我不明白他在做什么，不明白他说的话是什么意思。我们之间好像多了一堵墙，把我们生生地隔开了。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什么狠话都说不出来了。可在面试前，我必须再开导你一次。这么些年，你跟公平都分隔两地，你对他的了解还仅仅停留在儿时，是吗？你能记住的都是那些美好纯洁的往事，可你知道吗？那些只是往事，不能代表未来。没有往事哪来的未来？过去的就已经发生了，改变不了。乃依，你被自己禁锢了。我和公平是真的很美好，很纯洁，不只是感觉。我到现在都能回忆起小时候他抱着我过河，还有他身体的温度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个场景经常会出现在我的梦里，醒来以后还会持续回忆。学姐，我真的很喜欢他。你跟公平的事，我从来没说过自己的意见，但其实我心里最明白，这些年除了芭蕾，它对你来说就是最重要的，对吗？可你知道吗？通过你对我说你跟他的事情，我觉得你对他的留恋和他对你的感觉是不一样的。他心里好像更清楚你们儿时的感觉跟爱情不同。不是这样的，也许是我瞎猜的。他怎么可能会跟陶乐斯在一起？他说过的，陶乐斯是他爷爷老人院的义工，对他只是感谢。那你为什么不问问他呢？他心里到底喜欢的是谁？那个女孩是你吗？与其在这胡思乱想浪费时间，为什么不肯去问问他呢？面对现实可能会残酷一些，但乃依，这一步是你必须要走的。
站住！你在干嘛？跳水。你已经被开除了。开除不能影响我跳水。你那是溺水。你看看你刚才的103，肩膀、臀部、手腕，你哪个做到位了？脚面绷得直。夏文熙，你的训练态度从来都没有端正过，不负责任的训练是在浪费生命。你已经把我开除了，你还有什么资格管我？不是我开除你，是你根本不配称作一个跳水运动员，而且你根本不懂跳水。凭什么这样说我？一个真正的跳水运动员会珍惜每一次的入水，力求完美，而你根本做不到。这个臭小子还真有点天赋。这样真的有用吗？绝对！你想想那微风拂面、轻舞飞扬的感觉，超赞的。不过你现在在我心里，也就是个有7情6欲的普通人罢了。哎，这话怎么听着好像合着以前我在你心目中，我就是一个怪胎，是一个奥特曼，是一个内衣外穿的傻帽。是不是？在学校里面不装作爱上夏文熙的话，都会被人歧视啊 ？No no no， 那是在我们滕教练没来之前的领域。你们滕教练什么情况？还不快回去！等我们腾腾上报到校长呢，你呀就来不及了。回来小谭啊！我看不正常的人是你，走啊！腾腾，太帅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你。我有什么好看的？昨天不是才见过吗？现在是训练时间，你也知道，面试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每一分每一秒对我来说都很重要。有什么话，等过完日子再说吧。很重要，你还去训练基地啊？文熙，我发现跟你做朋友真的很累。同样的话，我需要说很多遍，耐心的、反复的说，我自己都烦了。你是小孩子吗？你难道分辨别人的情绪都不会吗？我什么都还没有说呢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们2个人就我找音乐的这会儿功夫，又爆发战争了。我不想什么时候都要顾虑你们的感受，在我也有痛苦、有烦恼的时候，能不能不要让我再顾虑别人的情绪了？好好好，文熙，要不你先回吧。乃一他因为急着练舞，情绪可能有些急躁，你要是继续留在这儿，一会儿可能会有不愉快的。一会儿会有不愉快的，我一直都很不愉快。乃一，自从高公平回来之后，你就变得很奇怪，我怎么做你都不会满意。是我怎么做你都不满意。我说了我想一个人清静，我说了晚上不想出去。是，我是和高公平去看芭蕾舞了，又怎么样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有什么权利不高兴？这是我自己的事，跟任何人，尤其是你都无关。好，就当我什么都没说，今天没有来过。
我有好多话想说，我又不知道该怎么说。为什么我们3个人的关系会变成这样？乃依，学姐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这就是你说的紧急的事？嗯。你又想干嘛？臭屁蝎，不就是迟到吗？不就是跟滕教练拌了几句嘴吗？这么点破事被你处理成这样，你说你还能干嘛？你现在完全就是小屁孩心态。就你这样，以后怎么可能成为一个让女人依靠的好男人？关你什么事？哎，你不想和李乃依在一起了？你忘了你在梦想板上写的话了？你看，像你现在这样，连自己情绪都控制不了，你怎么能去照顾别人呢？对吧？你以为你是谁？我们是队友，是同志。我们还是朋友啊！那你自己说的，不许来这儿。来，上来，让我带你去兜风，保证你的烦恼瞬间烟消云散。Please。开惯了高级轿车，偶尔坐自行车兜一下风，感觉不错吧？这速度叫兜风啊？风呢？风都让你说光了，你那么沉，你是不是有超重啊？刹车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没事吧？这个笨蛋！想飞翔，想冲击梦想，这点小伤算什么？这些是我冲击梦想跟拼搏努力过的证据。你就嘴硬了。我们要做一只海燕，在大海上飞窜，把自己对暴风雨的恐惧掩藏在大海之间。勇敢的海燕啊，在怒吼的大海上，在闪电之间高傲的飞翔。这是胜利的预言家在叫喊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！哎，我竟然一字不少的背出来了！我刚才在宿舍还少词来着。哎，你没事吧？朱乐桃，你真是个笨蛋。你也不是一样，莫名其妙，不就是跟滕子昂斗几句嘴吗？你至于吗？你这明明就是在毁自己的前程嘛！我呢，最多就是行为上犯点二，但你呢，本来应该走在光辉大道上，你非要给自己设点什么障碍，你这种才是傻中之傻。我有吗？当然有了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就暂时低下我高贵的头颅，然后去抓着滕子昂的手，不断向他忏悔24个小时。忏悔的他不低着头跟我说：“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原谅你。”我都不算完事儿。哎呦！哎，你叽叽喳喳的，真的很烦。
看你平时练习舞蹈都太辛苦了，你还是要多休息，注意营养，不要太累。嗯。你怎么戴了一个粉红色的手链啊？啊，它是一个我很好的朋友送给我的。他和我说，如果把这条手链戴到自己喜欢的女孩手上，她就会明白我的心意，就会一直和我在一起。没想到你也会相信这些，很幼稚。其实我也觉得很幼稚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只要他说出来的话，就像有魔力一样，我就会相信。那为什么现在手链还在你手上，还没有找到你喜欢的人吗？还没有找到合适的时机吧。你也知道，我出国这么多年，回国就像和国内什么东西都脱节了一样。我怕自己不够好，他不喜欢我。怎么会？如果你这样的白马王子都不喜欢，那应该喜欢什么样的呀？白马王子？OK， 我们撇开我们这么多年的友情不说，你会找像我这样的男朋友吗？公平，你怎么突然这么直接起来了？你在我心里当然是最好的了。乃姨，你千万别误会，我就是心里没有底。你也知道，我身边的女性朋友也不太多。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没自信啊？哎呀，你也知道，当友谊升级成爱情的时候，肯定不一样嘛。也许他在等你开口呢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也许你向他表白的时候，会是他最开心的时候。其实我这个人平时很自信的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我遇到他，我就很乱。他外表那么坚强，内心那么脆弱，我真的很想守护在他的身边。相信我，公平，那个女孩一定在等你，并且已经等了很久了，比你想象的还要久。也许真的到要说清楚的时候了。公平，我一直在等你。你会骑车，你不早点说！啊，周定西，你慢点了！哎，你慢点啊！好奇。你不觉得夏文熙孩子般的性格，跟陶乐斯这种头脑简单的女孩在一起，也很合适吗？我这是什么精神啊！舍身为文，舍己为人。臭皮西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请我吃老张烧烤吃到穷，这事儿都没算完。你自己那么招蚊子，关我什么事啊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走啊？哼，走啊！哼，我才没那么傻呢。我走了，我的烧烤怎么办？我就不信了。等一会儿我一定会缠着你，一定会赖着你。等你饿的时候，我就生拉硬拽的把你拉到老张烧烤。你说我一会儿为你顾问这个，一会儿为你顾问那个，我为了你那么多，哎，你怎么就一点都不念别人的好呢？哎，你不许走！滕教练，滕教练，夏文熙有话跟你说。哎，夏文熙有话跟你说，赶紧去啊，去啊！说呀，说。教练，对不起，不管是因为什么原因，擅自离开训练基地，影响大家训练，都是我的错。对。不管你要怎么惩罚我，我都会努力接受。不，教练，意思是接受。什么努力接受？我怎么什么话到你嘴里就变味儿了呢？你，哎，教练，等一下，滕教练，教练，我求你了，对不起，教练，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
不应该在那天晚上擅自离队，对不起。教练，有功夫在这儿浪费体力，不如回去好好练练你的体能。教练，你的意思是你答应了？唐教练万岁万岁！别再挡路！臭品熙，怎么着？怎么着？我说了吧，老张烧烤走起了。他这样，算是原谅我了吧？当然，难道你真的让他抓着你的手，哭着求着让你留下来啊？哎，不过你那天晚上到底去哪里了？回家睡觉啊，酒店床板太硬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啊，教练来了，快点快点快点，快点啊！集合！下一看进。为什么队长不来喊话？嗓子哑了，还是没气势了？立正！教练好！大家好，下文戏出列。刘好信，你盼着点好。组织训练。李诺，3米台准备。贾亮，继续训练上肢力量，过去那边倒立。丁野、小神，准备双人跳。陶乐斯，继续准备你的啦啦队。好，开始训练，练起来。起！我怎么会想起臭屁西啊？不对不对不对，肯定是在做梦，在做梦。这个天鹅吊坠你还留着？这个送给你，这个是恋人手链，我喜欢你。不是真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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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真的。队长，跳水队要解散了，这可是勇夺训练馆的好机会呀！啊！有了它，还怕得不到训练馆？游泳比赛邀请函？这
这可是要把他们气疯的阶段啊！哎，队长，有了他，跳水队在精神上就已经崩溃了。队长，我有一计，说来听听。训练结束。哎，你小子最近怎么了？想找茬我都找不到。大家好啊，都是熟人自己人啊，跟你们分享一个我非常开心的事儿，也让你们乐呵乐呵。都是嫉妒，全是嫉妒。队长，我来。Ladies and 同学们，这张呢就是灵美教练啊为我们申请的邀请函。你说什么？队长，你来。你们怎么联系上灵美的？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这比赛邀请函啊，那是游泳比赛的啊。说，你们怎么联系上灵美的？他其实这样的啊，你们不知道。这灵美教练走了之后都没有跟我们联系，他怎么可能跟你们联系啊？是啊，他们也没跟我联系啊。不，那个我们还有训练啊，你们就等着我们从美国带回来的好消息吧。哎，不是这么个事儿。那个，站住，好好说清楚。你没有看到他们就是来挑衅我们的吗？也许他们根本就是来气我们的。爷爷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这个我还真得想一想。是我哪里做的不够完善，不够精确吗？还是什么？我一时半会儿的也说不清楚。爷爷，我知道我这个项目做的还不够完整，和您的项目比相差10万8千里。但是您只要给我机会，我一定虚心改进。公平啊，你怎么现在变得这么爱紧张啊？你投身慈善事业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你这一套成立慈善基金会的方案，搞得相当的好，一看就是用了心思的。你看，孤寡老人的餐桌，这是解决了空巢老人的饮食问题；袜子娃娃，是给孤寡老人提供了就业的机会呀。这不仅解决了生活困难的问题，还让他们感受到了自身劳动的价值。我还想让这个袜子娃娃成为我们慈善基金的一个吉祥物。您有没有发现，只要您凑近它的时候，您就能感觉到它的生命力，感觉到它的温馨？你能看到这么多，说明你看到了制作者身上的闪光点。这不仅仅是温馨有生命力这么简单，这里边充满了正能量的爱呀！为了这份爱，我举双手赞成。替你实现梦想的时候，就是我向你告白的时候。喂，约我们来干嘛？就是你。早就知道你们有事没事就会来闹事，当初就应该把你们揍一顿。告诉你们，今天我们就和你们所有人血拼到底！就是你，潜入我们办公室，偷走我们的经费。怎么，看我们要去美国了，你们很羡慕是吗？用这种卑劣的手段，可耻、恶心！你们把话给我说清楚。你们哪只眼睛看见我偷你们钱了？
你们跳水队就是一群乌合之众，麻辣烫大杂烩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说谁呢？什么情况？你们队的丁野偷我们经费。你们没有证据，凭什么说丁野偷你们的钱？没有证据，我们是不会瞎说的。什么证据？我劝你们不要嘴硬。昨天晚上做了什么，你们心里应该很清楚。跟我们走一趟，看监控。丁野，你去游泳队办公室干嘛？你们都看见了吧？我们没有冤枉好人。你再说一遍，丁野，我没拿你们钱。心虚了是吧？大伙儿都看着呢啊！偷了钱还要打人！你也给我闭嘴！学长，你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呀？难言之隐，跳水队就是一群乌合之众。喂，你讲话给我小心点。有下文戏的地方能有好人吗？队长，这次一定要讨回公道啊！那当然。这样，咱们回去再说。回去还能说得清吗？还回去说？想跑路？晚上6点之前，我一定给你们答复。好，好什么呀？猫腻。队长，咱们的经费可够他判刑了啊！你再说一句！你再说一句！丁爷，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别！钱的事情我们会解决。嗯，对。好，我就给你个面子。我再说一遍，我没有拿他们的钱。那花门里的人是谁？如果你坚持说你没有拿钱，那你告诉我，去办公室干嘛？你去游泳队的办公室干嘛？楚西，你别对丁爷那么大声嚷嚷。不管怎么样，我相信丁爷。相不相信？拿事实说话。这部分经费是校方拨给他们出国比赛用的。你个卑鄙小人！我不是告诉你不要告诉校长吗？干什么？出这么大事还想瞒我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丁野的事儿，我只给你们1天时间，仔细调查，一经查实，我会停止丁野一切跳水比赛活动。校长，你什么你？你可以有自己的性格和脾气，但是我告诉你，这件事事关重大，性质相当恶劣，你一定要说实话。校长，他们就是羡慕嫉妒恨。游泳队的也不要咄咄逼人，事情所有的矛盾都是因为钱丢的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把钱给我找到。你们俩干嘛又告诉校长？这让我很没面子，好像显得我很不讲道理似的。不是队长，这么多钱啊，他们要是赖上怎么办？怎么出比赛去啊？都是你们俩，没事臭显摆什么呀？啊，让人一锅端了吧？队长，理亏的是他们呀。可是咱们也说了谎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而且很无聊啊。哎，这本来邀请函就是跟林美教练没关系，非得说这邀请函是人家给的，气跳水队啊，无聊。哎，这话又说回来，这么无聊的点子是你们俩谁想出来的？
谁啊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我呀，啊，不对吧？队长，好像不是我吧？对，是你才对吧？对，我错了，还躲，把手拿来。这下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不就是钱丢了吗？还给他们就是了。夏文熙，你听不懂我说话是吗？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没拿他的钱。现在讲这么多有什么用？重点是你人进去了，钱丢了。我真是看错你了。别人质疑你的时候，我出来挺你。你跳得那么烂，我让你当队长，你惹事被开除，我却帮你求情。我把你当朋友，你现在跟着那帮混蛋来质疑我是吗？我用我的生命担保，丁野他绝对不可能干出偷钱这种事情。这个要还钱，不是大家一块凑吧？啊，我这人爱说实话，我这个月没钱了。贾亮，现在全队出现困难了，你怎么带头各自飞啊？你还说我呢？你都是泥菩萨过河。丁野他是我们团队的一部分，现在他出现困难，我们就应该帮他。你少添乱了，谁惹出来的麻烦，谁自己解决。哎呀，你们闹够了没有啊？学长，我们都相信你，但你总得告诉我们你去那儿干什么了吧？够了。对，是我惹出来的麻烦，不用你们帮忙，我自己想办法。你能怎么办啊？我们还没……行了，都回去吧，我想办法。你好，你是？哦，我是跳水队的教练滕子昂，我想看一下咱们游泳办公室的监控录像。还在为昨天丢钱那事儿啊？嫌疑人不是找到了吗？嫌疑人这种词儿能随便说吗？现在把昨天24个小时的监控录像全部给我调出来，1秒都不能少。你马上还给我，我没心思跟你开玩笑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是冷血怪咖，丁野的事情我也知道，但是这钱绝对不能还。你不还我们怎么解决啊？你知不知道我们跳水队好不容易有了今天，这对跳水队意味着什么呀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如果不能参加比赛，之前的苦就全都白吃了。可是这钱只要一还，不就等于承认是丁野拿的了吗？再给我倒回去，倒回去！不就是钱吗？还给你，还想怎样？偷了钱还挺有理，是吧？谁偷钱了？我承认丁野进你们办公室，但不代表他就偷了你们的钱。哼，可笑，没偷钱还还钱。夏文熙啊，自从你去了跳水队，还学会包庇人了，是吧？这偷了钱呀，就得坦白承认，我会跟校长求情的。不过要是不承认，可就没意思了。哈哈，要我说啊，跳水队就是贼窝。你再说一次。说了怎么了？说了又怎么样？稍安勿躁，冷静，稍安勿躁。听我说一句吧，
这何必要把这个事情闹得那么大呢？对吧？再怎么说，我们都是水上运动，这也算是一家亲啊。这如果真的把事情闹得那么大，万一让外面人知道，那真的以为我们像外面所说的一样有敌对关系呢。就是，你们看看，除了钱，还有没有丢点别的什么？啊？还有别的呀？听见了吧？他说还有别的，可这不止偷钱。不是。娜娜的意思是说吧，这个监控录像只是拍到了丁野进办公室，但是没拍到他拿钱呀。说不定他只是进来拿个文件什么的。同学别搞笑了，我们游泳队有什么文件值得你们跳水队拿呀？不是，就是文件吗？行了，我看这事儿啊就这样吧。啊，这钱呢我们收下了，至于后面的事儿，就让校长他们接着查吧。不用查了。记得当初我们曾在一起，为了梦想都在努力前行，一起看着前方放声呐喊，走在这条通往胜利的路上。如今我们是否还是一样，还在为了梦想走在路上？虽然已经过去太多时光，那个曾经倔强的我没有遗忘。我们一直在梦想的路上，我们一直在为爱而疯狂，我们一直在寻找着自己最想要到达的地方。我们一直在梦想的路上，我们一直都充满着希望，梦想就站在最高的地方，绽放出最亮的光芒。我们一直在梦想的路上，我们一直都充满着希望，梦想就站在最高的地方，绽放出最亮的光芒。还有多少人在梦想的路上？还有多少人正迷茫彷徨？坚持不要放弃，勇敢飞翔，因为我们都在梦想的路上。